我终于有瀑布了，代价就是打倒了。这雨林缸有点看腻了。石虫岛呢，我也觉得缺了点啥，要不做个大瀑布，但又得做的有点特色。先用网格板做个假底，一定得结实。我这回为啥要倒着粘石头呢？这块10来斤，这块得30来斤呢。完了，我算了一下200斤，我咋搬呀？怎么安全的竖过来都成问题？第一个难题解决了，第二个难题怎么安全的搬到底柜上？打倒了。水要从底下引上去，就看到时候水和雾化的效果咋样了。这发泡胶啊就得抠它，咱们要在有限的空间里造出更多的层次。老演员了啊，扎古，你们也可以提意见放啥。站完苔藓呢，我这个大瀑布啊就能完成50%了，剩下那50%效果啊就看那水往哪儿流了。我瀑布呢，你们说这缸里我养点啥？It's your